北宋庆历三年九月，宋仁宗率两府重臣开天章阁拜谒历代先帝御容。当年宋真宗修建龙图阁与天章阁，欲为表彰国朝文治，外为收藏文书典籍与大臣交流文学艺术之场所。至仁宗时，又经多年经营，天章阁照对更从经验问政等方面逐渐演变为参与实际政务决策的场所。今次仁宗所召入天章阁的重臣之中，正有二人乃为一件足以影响国朝变革的大事而来，参知政事范仲淹、枢密副使傅弼。多日来，仁宗数次召见范仲淹、傅弼、韩琦三人，经过多番讨论，已然对未来施政有了基本的构想。如今在天章阁内为范傅二人准备纸墨笔砚，希望他们在此公开场合树下变革朝政的具体方案。范仲淹等人多年积累，在朝廷、地方与边疆辗转磨砺数十年，老范如今终有机会以55岁的年纪得拜参知政事，位列在职，拥有了执掌乾坤、革新朝政的权利，由是坐下打手招、调成实事，以告天下。正所谓民处置一侥幸，经共举则官长，君公田后农桑，修武备建徭役，谈恩信重命令，开启了庆历新政的序幕。亦曰：穷则变，变则通，通则久。此言天下之理有所穷塞，则思变通之道，既能变通，则成长久之业。当然，革新之路从来艰难重重，范公自命，宁鸣而死，不默而生，自是对未来坎坷了然于心，奈何连他都未必能预料到，此番轰轰烈烈的新政却只持续了一年多的时间便终告收场。若要知道其中前因后果，期待我们详细道来。诸君安好，我是白切玉，欢迎收看千秋一面。庆历二年12月，宰相吕夷简突患重病，再不能上朝。吕夷简当时的差遣是宰相判枢密院，权重极高。宋代的最高行政机构乃是中书和枢密院，中书负责民政，枢密院负责军政，合称两府。中书的长官是宰相，即同中书门下平章事，枢密院的长官是枢密使。整个北宋能做到兼任两职的一共只有7人，其中一人是太祖朝的魏仁溥，剩余6人都在仁宗朝，即吕夷简、张德相、晏殊、杜衍、贾昌朝和陈之中。我们要知道，在南宋末年，因为宰相长时间兼任枢密使的权力，从而滋生了权相政治，以至于太庙跟宰相府同时着火，竟然发生了三衙禁军先选择去宰相府救火，而把皇家太庙放在一边的奇事。宰相的权威能大到压皇帝一头，由此可见兼任两职权力之恐怖。回到北宋，太祖时国之尚未完备，魏仁溥的兼任两职更多还是象征意义更大，并无太多实际权力，而仁宗时早已不一样，但是宰相本身的权力便已足够影响皇权，那为何仁宗仍能甘愿行此险招，让宰相又有更大的权力？首先原因便在于多年的自然灾害和国防战争。关于自然灾害，我们曾在讨论北宋财政的那集中有所描述。原本澶渊之盟后，经过真宗与刘娥多年的积累，国家财力极为雄厚，虽然天书分散，一度形成了铺张浪费的社会风气，好在刘太后主政时踩了刹车，于国家财政而言影响并不大，社会风气可以教化，但在自然灾害面前，人类大部分时候都只能努力个嘚儿。光是天圣6年大灾所波及的地区，既包括京畿、京东西、河北、河东、陕西、淮南、江东、两川等地。到了刘太后摄政晚期，又因为过于厚待亲近之人，导致这些所谓的刘氏亲族在地方作威作福，带动了社会上土地兼并的风气。这土地兼并加自然灾害的组合，再遇上对外战争，化学反应就十分刺激了。仁宗亲政以后，中期一朝大灾连续不断，赈灾的费用加上西北边境应对西夏的军费，根据苏圣清的上书所说，光在宝元元年以前，主管财政的三司花费已经20倍于祖宗，国朝用度严重不足。宝元二年，时任全三司度支判官的宋祁也曾上书三冗三费书，所谓三冗即冗员、冗兵、冗费，
点明了国朝需要对祖宗之法中的流弊进行革新的方向。这些对改革的呼声无一不直指被战事与灾害压得喘不过气的财政。除了花大钱赈灾，国家也出台了其他的政策法令，譬如至于蝗灾，仁宗朝便效法前朝出台了相应的捕蝗法令，官府招募百姓捕杀蝗虫，挖掘清理蝗虫卵，朝廷都会予以物资奖励。在金钱的呼唤中，全国捕蝗的热情高涨，假面骑士的末日终于到来。欧阳修还专门写了首诗来描述当时捕蝗的情况。当然除了一个劲烧国库的钱，宋朝也尽可能的在其他方面找寻出路。真宗仁宗父子两朝在大力完善国家荒政的同时，又常常从皇帝私人的内藏库中借钱给三司赈灾。根据现有记载，两宋三百多年总共动用内藏库的次数是189次，光真人两朝就用了108次，每次借出费用动辄数十万上百万计。而且仁宗知道三司穷，连还钱都给豁免了。要知道这可是封建时代，皇帝不给自己修宫殿，一件衣服穿三次就可以称为节俭，何况是这样力度的赈灾。而仁宗比他老爹更进一步，从他亲政伊始便主动缩减宫中花费以缓解财政压力。但比起数千万计的国朝花费，这样做仍然不具备可持续性。上集我们曾说过，为了弥补军事后勤上的一些小问题，宋夏战争期间宋朝不得不进行大暴兵，以弥补军队机动力上的劣势。又加之北方契丹人再发重兵，也想要南下深入交流，直接把宋朝的禁军湘军总人数伺机飙升到了120多万。这120多万人有多少水分咱先不说，但这花费想想就舒爽。张方平曾说，庆历年间养一个禁军每年花费50贯，汪圣铎先生的研究汲取了这个说法。当然这个数字应当是抛开全国地域区别的一个平均数，而王玉济先生的研究认为，此数字可能是后来嘉佑年间的花费，联系起通货膨胀等各种因素，庆历年间养一个禁军可能是每年花费30贯左右，养一个湘军则是18贯左右。即使取这个较低的数字，单单每年军费就妥妥数千万贯。再加上宋代对中下级禁军的管理向来有滥赏姑息的传统，由此导致的财政压力更为巨大。按照曾担任三司副使的包拯所言，庆历8年宋朝的岁出已然将近9000万，国家税收只有少量的结余。国内赈灾要钱，国防军事也要钱，两边都是重中之重。宋仁宗没啥雄才大略，想不出办法，但他最大的优点就是极有自知之明，自己不懂就不会瞎搞，会放权用人。所以他选择派范仲淹、韩琦、庞吉、王炎等人守备边疆，并下放权力给他们。在中央又让中书在枢密院南边新开一场所，让宰相与枢密使共同商议军事。但群臣商议制定政策固然比较稳重，可效率也比较低，尤其在古代也没有无线电，政策从制定完成再到传达需要的时间成本也比较高。为了尽可能提高效率，仁宗干脆让宰相兼任枢密使，还特别关照即使军医有误，宰相也不用承担责任。与吕夷简同受任命的还有平章事兼枢密使的张德相和枢密使同平章事的晏殊。吕惠卿级别比他们都高，是平章事判枢密院。顺便一提，晏殊这位真宗朝的晚辈，此时的朝班排列已然未在张琦之前。是的，在人生赢家张琦仍然健在。这里我们可以看到，在授予吕夷简重任的同时，也始终有张德相和晏殊在旁制衡。而且仁宗前中期常常外放调整宰制班底，这些权术也抑制住了权相出现的可能。那么经过多年的辛苦维持，宋仁宗与吕夷简等大臣虽谈不上有何丰功伟绩，但至少是没让国家被连年大灾和外敌入侵一起压崩盘。而且在此过程中积累的荒政经验，也使得宋朝将秦汉以来的荒政传统更加制度化，到南宋时甚至上升到了思想学说的高度。但是不管仁宗与他的宰执大臣们再怎么长袖善舞化解危机，宋朝毕竟不会核聚变，烧掉的钱肯定是不会吹回来的。这么长年累月的烧钱赈灾、烧钱招兵，最后导致的结果是什么？必然是国库空虚。但是你国库可以空，灾害却不会停，边防战争也不可控，长此以往国家必然崩溃。所以不管皇帝和执政团队的各地意志如何，增税变成了唯一可行的方案，那么这也势必加重百姓的负担。宋代本身的税收制度相当部分是围绕募兵制的巨额花费而制定的，这套制度的好处在于老百姓不用被均田制和租庸调束缚住人身自由，承担的兵役也比较少，但与之相对的税收压力则更大。宋朝看着比其他朝代有钱，本质是因为赋税增加形成的表象。其他朝代不搞募兵制的话，
自然没有增加赋税的动力。以历朝历代而言，社会生产力大致是一直向前发展的。后来的明代同样也比宋代发展度更高，但因为明代前期卫所制的成功，没有把募兵制当主体，也就没有宋朝那么大的搞钱需求。自然国家税收比宋朝少，但这并不代表宋朝比明朝富有。但同样的，大部分徭役加少量赋税，相对于部分徭役加大量赋税，给老百姓造成的重压都很大。所以本质上，封建时代老百姓日子都差不多，以现代的标准，当然都是黑暗的。如果再加上有什么大的动乱，那自然都会发生极大的灾难。根据后世学者的考据，仁宗朝中期的全国耕地面积从真宗时期的5亿余亩锐减到了2亿余亩，人口从景佑到庆历的十多年时间里也始终只在1000万户左右徘徊，并未有大的增长。当然这不是说宋代的耕地面积真的断崖式变少或者人口完全不增长，而是常年的自然灾害加上战争引起的赋税增加，逼得老百姓不得不隐匿土地和户口以求得生路。那些有势力的官员、地方蓄力以及地方富户又趁此国家危难的时期大发国难财，所谓事关复信战天无限，兼并冒尾奇异成俗，重尽莫能止焉。这些情况不但减少了国家的税收，也加重了农民的负担，以至于全国各地都爆发了中小规模的农民起义。何竹其先生曾写过一本书，名为《两宋农民战争史料汇编》，里面前后统计了差不多433次宋代的起义。这里顺便吐槽一下，很多营销号带节奏说这个数字是历朝历代起义最多，我们批判封建王朝没问题，但这话术水平实在过于低级。宋代的文献数量相较前朝数量最多，几乎相当于先秦至唐代文献数目的总和。当然关于起义的记载数量也比前朝更多，宋代以后的明清记载比宋代还多，所记载的起义数量也比宋朝多。单说明代，明代的农民起义研究被誉为历史研究的五朵金花之一。但是明史专家张显清先生对明太祖洪武年间的农民起义进行统计，就有190次。那年头的历史大佬之间都颇有种比谁发现的农民起义数更多的犀利感，但这并不代表明代的起义数量真一定就是历朝历代最多，而是它的留存文献记载所决定的数字。当然我这里说的文献数量并不单指24史，而是该朝的正史、笔记、墓志铭等各种资料的汇总。回到两宋农民战争史料汇编，这本书对于庆历年间起义的统计，总的来说这些起义规模都不大，很多都是几十人上百人的规模。事实上有很多学者也认为何竹其先生的统计受到当时写作时代背景的影响，把很多小规模闹事都算成了起义。如果按照这个标准，疫情期间的某漂亮国那差不多就是天天有人起义了。即使如贝州王子这类规模较大的起义也是带有宗教性质的，且只局限于一地，仁宗时期并未有波及一路乃至全国范围的大起义出现。那么这是什么原因呢？或许我们从晚唐到宋代工商业发展和分工愈发细化的角度去分析宋代社会结构的变化，可以找到一些答案，但这个话题很大，足够我们再开一期视频了，以后有机会再填坑吧。这里再稍微简单提一下，即使到了后来南宋末年，当时在蒙古帝国的重压下，南宋国内为统合国防资源对百姓的压榨已经到了令人发指的地步，但偏偏还是没有大规模起义，这也是一个很值得深度挖掘的问题。我们再话归正题，不得不说李元昊追求野心，挑起战争近十年，到头来自家半毛钱没盈利，还要弄得宋夏两国百姓都遭此凄苦。英雄霸业固然人人都爱，但老百姓找谁说理去？而有关于庆历年间的宋朝财政情况，因为账目记载的大量缺失，如今很难详细还原当时的财政全貌。至于皇帝的内藏库，则更是完全没有账目传世，所以我们只能从当时一些士大夫的奏章中管中窥豹，了解情况。但毕竟宋儒劝谏皇帝或者拍皇帝马屁的奏章常常喜欢夸大其词，我们在辨析时又不得不谨慎对待。譬如说文中一直提到的张方平，这哥们才智卓越，有见地的上奏很多，但人品一直为世人诟病，嘴炮也不少。譬如前文他提到的庆历年间禁军花费，就为后世学者所质疑。再譬如他曾说宋辽间二十多年战争，宋朝只赢过一场，这嘴炮程度，宋朝皇帝不直接插他出去都算好度量。当然嘴炮归嘴炮，对于极度缺乏古代记载的现代，这些奏章内容仍然为我们提供了当时社会情况的一些侧面描写。为当世称誉的谏官于禁就有大量奏书传世，描述了庆历年间因为灾难战争引发的国家动乱。春夏以来汉室之广，方今官多冗废，民无思绪，一岁不登，逃亡满道，天下之民皆厌富役之烦，不聊其身，只有夫子夫妇携手负荆而死者，其穷至矣，累年之间苛虑贫病，当今天下钱货至少，江淮之地名为钱荒。
除了灾区百姓的民不聊生，上文提到的各种小规模农民起义也有所涉及。而于禁以如此严厉之措辞劝诫仁宗，这是为了引出下面的这句话：如今的天下已然到了最为危难的时刻，西北二敌以强兵威胁中国，朝中内外的官员只会公事公办而不动体恤民间疾苦，天下百姓为国家贡献良多，却要饱尝流离之苦，国家治理成了这样，却从未听闻有救治之术。于禁与范仲淹交好，范仲淹和吕夷简是政敌，而吕夷简正是这多年动乱时期的主政者。于禁的意思很简单，第一，国家的状态很差，需要调整政策；第二，这都是吕夷简一派的责任。那么怎么解决问题？让范仲淹等一帮主张革新朝政的士大夫上台实施变法。向来有观点认为，仁宗正是因为急需新政才把吕夷简罢相的，或许这只是一部分原因。老吕在庆历二年年末时就已经重病到无法理事，并连番请求罢相，一直到庆历三年三月才得到同意，而且也只是罢去首相，却仍兼修国史，可见仁宗对其付出仍然是认可的。于禁所言的民间情况纵然全部属实，也不能把全部责任归给吕夷简。宋仁宗可是看着宋儒们一堆堆的奏书长大的，这就好比我们天天去跳舞区和传达区学习知识，时间长了自然就觉得历史区的画面不够刺激了。宋仁宗也早就免疫了那些危言耸听的话语，对于于禁等人的上言他能意识到严重性，对吕夷简等人他也不会真蠢到往死里打压。所以在此之后，于禁、欧阳修、蔡襄三人得到仁宗认可，被赐五品符，与被赐子符的王旦之子王素一起共称四谏，与吕夷简同期理政的张德相则晋为首相，晏殊从枢密使正式升任宰相，夏竦因为曾在宋夏战争中有过出色的战略见解，得到韩琦高度的评价，于是仁宗拜夏竦为枢密使，范仲淹和韩琦则共同升任枢密副使。仁宗在安抚了各方势力的同时，正式开启了重用革新一派的方向。但在这个时候又发生了一个插曲，即新任枢密使的夏竦因为其品格不端为人诟病，竟然遭到了于禁、欧阳修、蔡襄、御史中丞王拱辰、侍御史沈邈等人的共同弹劾。能把朝中革新派、保守派各方势力联合起来一起骂自己的夏竦也算独一份至尊享受了，仁宗也只能接受他们的建议，连皇城的门都没让夏竦进就罢免了他，改让支持范仲淹新政的杜衍升任枢密使。不久后，欧阳修又上奏弹劾参知政事王举政，使得其罢免，革新派领袖范仲淹得以充任参政，成为副宰相。同月，富弼也得担任枢密副使。那么从当时的情况来说，两府之中，张德相和晏殊担任宰相，张德相是属于那种啥人都不得罪的好好先生，晏殊是范仲淹的好基友，富弼的岳父，新党很多人的后盾。参知政事范仲淹是新党领袖，参政贾张朝虽然和新党不熟，但也同样认为朝政必须要革新。枢密副使杜衍支持新党，枢密副使富弼是范仲淹最忠实的追随者，韩琦也是新党最有力的支持者和领导者之一。再加上皇帝宋仁宗本人的支持，宋朝当时的权力中枢格局对新政极为有利。吕夷简或许是心有不甘，仍然频频暗中上书反对新法，此举遭到了欧阳修的警觉，马上再次弹劾已然被罢相的吕夷简。宋仁宗本来也不打算接纳吕夷简的建议，如今看得弹劾，也只能通过让吕夷简致仕的方式来表示支持新政的态度。从范仲淹升任参政来说，欧阳修算得居功至伟，一手把自家 idol 捧上高位，但用的手法实在过于激烈，而且和他一起的于禁、孙冕等人每次谈及新政都忍不住说两句压吕夷简一派的话，这在政治上就显得十分幼稚。我们要知道，张德相、王拱辰、张方平乃至后来也跟着官拜参政的陈志忠等人都和吕夷简相近，这样一来这批人全部被得罪了，新党其他的如蔡襄、苏顺清、王一柔等人却浑然不觉危险已到，相互间开宴会庆祝政治上的大胜利，谈笑风生间偏偏又忘了被他们视为奸邪的夏竦之所以能做到枢密使，少不了宋仁宗和韩琦的认可。如今新党君子们这般嘲弄于他，仁宗和韩琦听了不知作何感想，而晏殊、贾昌朝等老油条看到这批才俊的轻浮，认准了新党之势难以持久，态度也同样变得吃瓜了起来。新政还没开始就把朝中大部分的人都给得罪了，也不知道自己是不是汇聚了一群猪队友，曾经受尽政争之累的范仲淹有苦说不出。庆历三年八月，
韩琦再次出任陕西宣抚使而去。《续资治通鉴》长篇的作者李涛认为他可能未有机会参加天章格召队。新政伊始，新党在梁府的影响力即遭削弱。当时处理政务，范仲淹与富弼有不少事都要找时任首相的张德相进行讨论，但张德相的反应是什么呢？折闭目数数，殊不应人。张德相与吕夷简相近，不爽范仲淹等人，但又不敢得罪意图变法的仁宗皇帝，就用这种拒绝交流的方式给新党添堵。但堂堂一国首相竟然装咸鱼表示不配合，未免离谱。年轻气盛的富弼看在眼里，气得恨不得上去撕了他，却被范仲淹以顾及大体为由拦了下来。我们都知道范仲淹和吕夷简可是老冤家了，怎么现在主政了反而变怂了？难道也是屠龙少年变恶龙了？其中缘由尽待我们往下细说。庆历三年九月，新政正式得到实施，范仲淹等人所提出的新政大纲便是偏同我们所说的这十条内容，其中前五条都是关于吏治人事的改革方案。因为不管做什么事，第一点必然是需要先建立起一支可以信任的团队，后才能保证决策之后的执行力。建设国家的官僚团队更是如此。其一，民处置。随着宋朝社会日趋稳定，官场氛围也日趋保守，很多时候做了事容易犯错，不做事反而没事。长此以往，相比政绩，官员升迁更看重熬资历。那么现在老范告诉大家，之后不行了，如果一直摸鱼，资历够了也不能升官。相反，如果有大善大功，不但可以特加优爵，马上升迁入朝，体验喷皇帝一脸口水的感觉，那也不是不可能。其二，一侥幸。过去呢，朝廷想着过去朝代经常是士族当大官，士族内官位流转也算传统，现在没了士族，就靠恩荫弥补一下高级官员们失去的特权。现在好了，恩荫发了太多，成国家负担了，所以老范也告诉大家，之后这恩荫名额也要大幅度减少，如管阁之类重要岗位都要经过严格考核才能担任。如果你们对此不满意，可以先去和欧阳修、尹珠这些大佬辩论，先看看能不能吵赢他们。其三，经贡举。过去科举考试都是考得死伏莫议，结果选出来的人九成是战五渣，所以之后的学校教学和科举取士全部要以经世济国的学问为主，而不能再只专注于堆砌辞藻了。全国各地都要多造学校，多多培养人才，科举考试的选拔标准也要更加严格把控，坚决不能再让专精做题的专家上位了。这里不得不吐槽一下，老范自己和小韩小欧这批人，乃至后来的王安石，都是考这些东西上位的，这话堪比凶起来连自己都砍了。那么为了推动上面说的这些方案，就需要选拔出一批有足够能力的官员到地方去监督和执行新政，也即是第四条所说的择官长，这也是清历新政伊始最重要的一点。范仲淹、富弼经过与中书讨论给出的名单里，最重要的几位分别是曾受到名相蔡奇和三司使王尧臣提拔的张温之，担任河北都转运安察使；真宗朝名相王旦之子王素，担任淮南都转运安察使；曾经参与弹劾夏竦并为晏殊和杜衍看中的侍御史沈邈，出任京东转运安察使，负责全国快递；张温之由朝堂第三方大佬背书；王素作为真宗基友王旦之子，由仁宗本正背书；沈邈有新党大佬背书，再加上几个人都有立干精明的特点，可以说这是一份让各方都能接受的名单。但三人到达地方后，果然遭到了极大的阻力，三人也普遍被评价为以科为名而颇致骚扰。至于这些形容词是真是假，就留给我们后人自行猜度了。但至少在这一阶段，朝堂大事仍然支持新政，所以他们也能对地方的贪腐问题做到查明究竟，绳之以法，并让下属官吏对新政和自己都敬畏有加。其五，军功田。其实为了针对吏治的贪腐问题，宋真宗时也早有对策。宋代实行官职差遣分离的制度，其中真正能带来实权和俸禄的是差遣，但是能得到差遣的官员很少，这也就导致虽然宋代的官员随着科举和恩荫日趋增多，但真正升官快待遇好的也只有一小部分，大部分官员没有差遣，生活也会很窘迫。所谓险不穷窘，男不得婚，女不得嫁，丧不得葬，比比皆是。很多官员为生计逼迫，只能借贷为生，等到终于有了差遣后，又为借贷者以债务要挟，只能以公权帮助借贷者贪赃枉法，谋取私利，等有了污点以后，也就没底气公正执法了。长此以往，基本都只能颓废堕落，和地方势力同流合污。真宗朝为了应对这种情况，恢复了前朝的职田制度，由朝廷分给官员土地，期望以后路养廉。但时间一久，对于职田的分配管理又产生了混乱。范仲淹本身是认可职田制度的，毕竟整顿吏治已经动了整体官员的大蛋糕，如果把这个福利也给砍了，
那也不用指望别人帮自己做事了。所以老范对这个制度的建议是重新明确标准并严格管理，重新议定外官职田的分配数量，使得每个岗位都有田拿，让那些优秀的才俊也愿意去地方当官。在多年之后，有一个年轻人既被这个制度所吸引，虽然其才华横溢名满天下，又为朝野所认可，但就是死活也要赖在地方当官，为的便是这当地方官的福利。这个人名叫王安石。理顺了吏治问题，下一步便是实际的民生治理了。其六，后农桑。这条算是庆历新政中政治色彩最淡的一项，所以也没有受到什么阻力。范仲淹本人即是水利名臣，他要求每年农闲时节，地方政府就要对水利兴修做足准备，先收集吏员和农民的意见，再派官员到地方实地考察，绘画地图，经反复讨论落实，计算和准备工程材料，再于每年二月开工，以半月时间完成水利工程，以致农历大兴。庆历四年正月，仁宗即下诏全国上报各地碑堂、淤田、堤堰、河渠的信息，以做统一的修复管理。第七条修五倍，我们放在最后，先说第八条简徭役。范仲淹以宋时衰落的西洛河南府为例，指出河南府在唐武宗会昌年间尚有户195000左右至20县，到宋仁宗时，河南府只有户75000左右，却仍至19县，人口变少了，却还要负担差不多大小的行政区域范围的徭役，百姓自然困苦。于是范仲淹将河南府的行政区域根据当地劳动力重新划分合并，以作施行。这是这条法令出台最晚，最后也只在河南府进行了施行。第九条弹恩信，也是为了以维护百姓的利益为宗旨。有宋以来，为了应对天灾，朝廷常常出台惠民政策，或者直接大赦天下，以免除地方百姓的赋税和徭役。但这些法令，尤其是下到一些偏远地方，当地官吏顾及个人的利益得失，往往不予执行。这是国家虽放弃税收稳定地方，但地方却没有得到实力赋税照收，只是这钱去不了朝廷，全进了地方官吏的口袋。地方官吏又拿这些钱去讨好朝中高官，以上下通气，等到百姓怨愤，这些官员就把全部责任推给所谓的国政不修。如今范仲淹以五条法令重新打造官僚团队，为的便是淘汰杜绝这些朝中重置，让这些惠民政策得到真正的贯彻和执行。于是在此推动下，仁宗任命范仲淹昔日的老上级杨日炎与王志及主管财政的机构三司一同，详定不惜轻欺盗用该设欠赋。而第十条重法令，则是再次重申国家治理必须严格执行法令刑律，也是为了针对当时地方大量巧取豪夺、盗匪横行的必要手段。只是范仲淹还强调了圣乃出令，令出为刑的主旨，治理非常时节使用重刑在所难免，但做判决前必须要慎之又慎。如果有官吏违反诏令，公器私用，根据其情节轻重，会处以徭2年乃至杖100，移交粮府审查等处罚。这十条即是因宋仁宗求知心切而提出的救世济物，应该说是属于新政的初步方案。关于这十条的具体实施情况，史家历来有不同的观点。富弼本人在后来的范仲淹墓志铭中表示是十有八九未得实行，后世不少学者也取了同样的观点。然宋代文献记载复杂纷乱，近来不少学者经过研究又发觉这十条法令中其实只有第七条修五倍未有执行，另外九条都有一定规模的适用。李涛在《续资治通鉴长编》中更将新法各条的具体实施时间记录下来，除第七条修五倍外，其他也都在庆历四年五月之前陆续得到实施。而在范仲淹外放后，这些法令的停止和续用其实也是各有不同。当然新政实施的具体过程必然是阻力重重，备受压力的，毕竟这十条中有五条直指吏治，九条具备政治影响，实在也是天字第一号得罪人的差事。在勾画官员的具体升迁和处落之时，向来正直连印刚辽国皇帝和宰相张德相也不虚的复辟却深感压力重大，迟迟无法下笔。反倒是在于张德相争执时选择息事宁人的范仲淹，一改先前的内敛退让，看得诸路监司有不称职者直接一笔勾掉。复辟感叹这些官员如果被罢职，极有可能造成生计困难，拖累全家，一笔将其勾出容易，却要多出一大家子为此哭泣了。范仲淹明白小夫的顾虑，为了开解他，说出了那句流芳千古的名言：一家哭，何如一路哭也？一户人家的悲惨遭遇固然让人同情，但若是这一户家庭的幸福要以一方百姓的幸福为代价去交换，孰轻孰重？
范仲淹固然已不是昔日小小的言官，如今的他已握有执政权柄，所以他也不会再像过去那样只和宰相发生争执，去盯着监督别人的过错。如今他需要的是监督自己，让自己可以正确地使用手上的权力，而不是被权力所腐蚀。他不能把时间再浪费于同僚间的无端争执，他需要稳定大局，以专注精力直面真正的黑暗。在他的努力下，大量的有才之士成为新党骨干，杜衍、韩琦、富弼、欧阳修、于禁、尹洙、蔡襄、孙冕、苏顺清、王一柔、王珠等，原本与范仲淹不合的权知开封府吴玉，逐渐接受了范仲淹的做法；为吕夷简一派提拔的包拯，则更是与新党众人相近。就连向来与新党敌对的张方平，也对新政的个别法令颇为认同。大才子石阶为了称道庆历君子们的伟业，写了一篇《庆历圣德颂》，以表彰众人的功绩，斥责夏竦的奸邪。只是这文章文采极好，却是妥妥的猪队友行为。范仲淹和韩琦看了后，皆认为这篇文章引起的风潮很可能会败坏新政大业。果然他们没有料错，真正的猪队友行径还在路上。但不管怎么说，截止到庆历四年年初，范仲淹一众君子为国家做出的贡献显而易见。除了上文提到的内政革新外，当时西北最得力的四位守边大员崇世恒、张抗、狄青、谭宗亮，皆是经范仲淹所举荐。虽然范仲淹提议学习唐代府兵制的修武备之法没有得到两府认可，但他大力推动的保战战法依然成为了北宋之后百年拓边西北的方针。张抗在边境时曾向韩琦和范仲淹提出一套新的整兵方案：以马步军8000以上至万人，则才位兼高者为总领，旗下分为三将，每将以使臣、中佐两三人分屯要害之地，若贼小入则一将出，大入则大将出，经万人以上为一大将，一路又有主帅，则经援路50000人矣。此提议被范仲淹进一步总结出不量贼众而出战，以官为先后，取败之道也的结论，于是才有了后来分州兵为六将，将3000人分部较之的实操方案，成功遏制住了李元昊的攻势。后来张抗去了河北，也将此法带去了那里。这至王安石变法时期，张抗与范仲淹的这套兵法既成为了将兵法的雏形。宋人即认为西宁将法盖本范公之一义也。在稳定了西北局势后，面对辽国背刺，前往谈判的是新党的富弼，与西夏谈判过程中表现最显眼的是新党的于禁。在全国各地来回奔波负责赈灾和稳定地方局势的主要官员中，最为人瞩目的是韩琦。欧阳修与三司使王尧臣牵头推荐了创立千部方田法的郭资和孙林前往播、寿、汝、蔡四州丈量土地以作试点，并初步了解了各地豪强隐匿土地的情况。虽然为了不引起太过剧烈的社会动荡，丈量土地一事暂且作罢，但之后每隔几年，朝廷仍会进行一定规模的土地和财产审核，以作全局把控。直到王安石变法时，千部方田法也成为了其变法中的核心宗旨之一。庆历四年开年，曾经把宋仁宗压得喘不过气来的边防局势已经得到了大致稳定。宋辽夏三国的博弈中，宋朝也逐渐占据了上风。国家财政虽然被连年重压摧残得一蹶不振，但在内藏库的支持下，也算是在崩溃的边缘中沉了过来。实打实的工业摆在身前，保守派纵是千般不愿，也不敢再明着诋毁新党了。范仲淹当然知晓新政之事不可一蹴而就，更凶险的挑战和案件还在前方，但几十年挫折都这么过来了，还有什么事可以再打倒他呢？可惜这次他将要失算了。光明或许能直面黑暗，但他永远无法了解黑暗。然有些事总需要有人去做，即使前路荆棘暗流难测，即使他的身上早已伤痕累累犹如风中残烛，但他相信只要灵屋迸发出片刻的鸣叫，总会有人将其记住，留在心中，告诉给更多的人，更多的子孙，直到那一天，洞天的灵屋之名终将漫山遍野。午夜时分，皇城中早已回归了宁静，范仲淹结束了与仁宗的又一次召对，独自离去。前路漫漫，新政之路又将通往何方呢？分
纷多也飘香起，夜寂静，海声碎，珍珠眷恋玉楼空，天淡银河坠地，年年今夜，月华如莲，长诗人千里。愁肠一段无忧醉，酒未到先成泪，残灯明灭枕头轻，安寂古面滋味，都来此时眉间心上，无吉祥回避。